平安。感谢主，咱伫即礼拜有风台总是无受到影响，咱今仔日会当伫安尼袂介炎热的天气，做伙同心敬拜。咱要伫分享这个话之前，咱大先来感谢。主耶稣上帝感谢你，赏赐阮你的圣日，主我要用较无心到你的面前，也愿阮一切敬拜拢归荣光伫你。愿平安的主甲阮同在，也开启阮的心门。因主你的话是阮生命的光，主你的话也成就阮及时的帮助。愿阮的敬拜主你感恩，伫你面前感谢祈祷，奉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兄弟姊妹，咱今仔日所读的第一段经文是诗篇42篇。唔知你对42篇有啥物特别的印象无？对我来讲，我是因为两首歌所得到来的印象非常的深。第一首诗歌就是咱以前古圣诗的第14首。14首第一节的歌词讲：哪落地直直走，喙焦爱啉溪水，我心因无爱甲，上帝所大迄位。即个圣诗，咱非常会识，嘛真爱吟。第二首诗歌呢，有较新啦就是差不多20几年前，咱台湾的即个天文诗歌、天文歌声，伊有出版一首诗歌。这首诗歌讲我的心我的心即两首诗歌对即个诗篇42篇的歌词。我伫即个诗篇的学习的中间，印象特别的深刻。诗篇42篇是一篇祈祷的诗篇，伊甲43篇原来是合做一伙，是一个完整的一首诗。后来因为即个礼仪的需要，所以就甲分做两篇。当伫诗的标题呢，伊讲是流亡者的祈祷，流亡的哦。是流亡者的祈祷。咱若是即两篇的经文甲合做伙来看，咱能看见伊分做3个大部分，每一个部分都用同款的一节做副歌来做结尾。咱若是参考42篇、43篇，会当看见讲42篇的第5节、42篇的第11节，搁来43篇的第5节。拢有同款的结尾，就是咱来读第5节，伊讲：我的心你啥事不准，啥事伫我的内面着急，你着望上帝，因为伊会面问我来拯救我，所以我要求要学落伊。当我读这3节的副歌的时阵呢，我的印象真深的有这两句，第一句就是讲。我的心你啥事不准，你啥事不准。第二句就是讲，因为伊会面问我来拯救我，伊是讲上帝。咱伫科学本、国语的圣经，伊写了较清楚、较深刻。今仔日个主题就是讲，伊用笑面上帝用笑面来帮助。咱来先来分享第一句，毋知兄弟姊妹你有啥物特别的感受无？我的第一个印象就是讲，即个诗的作者诗人竟然得甲家己的心讲话，毋是对别人，是对家己的心咧讲话。这毋敢若是家己咧自言自语那听，是亲像真正两个人真诚咧对话呢。并且家己用诗句的方式来记录下来。兄弟姊妹，毋知咱伫咱的生活的中间，你是毋是有常常即款家己甲家己讲话的情景？本来是咱家己甲家己讲话的时机，通常是啥物时阵呢？是啥物时机？家己甲家己讲话的次数会较济，这有在显明你的心灵甲你的精神的状态，你的生活是毋是有顺序？你的生活是毋是有滋味？甲你家己咧对家己讲话有关系？你就
你看，当你有一个好机会失去的时阵，也是你少年人咧考试，考了，安尼无顺序，写唔入去，有时你家己安尼会转骹讲，哎呀，你实在有够害呢，吼！啊，即句话也毋是咧对别人讲，是咧对家己讲。有时咱疏忽，差一点仔就经验就危险。有时开车，也是骑车无细致，差点发生车祸的时阵，你着惊了，定静落来，家己会对家己讲，好佳哉，真好佳哉。你实在吼足好运的，对家己咧讲。当然，你伫顺境、顺事的时阵，你嘛家己自我犒劳家己。咱当拄着一连串不如意甚至苦难的压迫的时阵，咱的反应点菜就会亲像这位诗人共款，伊伫遐哀叹讲：我的心啊，你啥事不做？各位兄弟姊妹，请你回忆一下，以前也是现在，你常常对家己讲的话是甚物呢？因为对家己的心所讲的话，通常就是真心话啦，真心话。我最近看见一个人讲起这句话，讲有时诗词诗啦吼，比历史较真实；诗歌比历史较真实。这是因为，因为诗歌拢是咧表达出你心灵的事实，毋是迄个安尼白白交代的历史，就是一件一件过去。迄是咧表达你的感情，所以甲家己的心讲话吼，并无稀奇啦。因为咱一般有了解心理学的研究，上帝创造咱的大脑吼，内面呢，咱的思考，心理学家讲，咱的脑中有迄个意识的部分，有迄个潜意识的部分，佫有一个是超意识的。这三部分。所以，当你家己甲家己的心讲话的时阵，伫某一个程度是你的意识甲你的潜意识在讲话。不过，学术若是这两项的差距是愈来愈大，有时会显出好像是咱的相同的人格。愈明显，若是搁较严重，检测有时精神上就会产生迄个毛病。因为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？是意识的，还是潜意识的？你三无啊。但是，当咱若是真认真用意识甲潜意识在讲话，讲迄个有意义的话的时阵，有时颠倒是咧提醒，是咧增强你的信心，除去你的烦恼。咱生活中的祈祷，咱讲咱对上帝讲话，事实当咱咧对上帝讲话的时阵，也是咧对你的心讲话。这就是一个有意义的对话的一种。今日咱所读的诗篇42篇的作者，就是咧进行这款的对话。因兄弟姊妹，诗人除了甲家己的心讲话以外，真明显就是在甲上帝讲话。伫对话中间，咱会当真清楚感受到诗人拄仔咧经历到一种生命的危机，因为伊面对是凶恶的对敌。所以讲真清楚，伫90到第10节中间有一段话，伊讲：我要对上帝，我会照我讲，你啥事袂记得我？我啥事因为对敌的压迫忧闷来行，我会对敌支持我，亲像拍碎我的骨头。伊对我讲无煞，你的上帝伫倒位？咱来回忆，拄则我。就咱读的这个圣诗210首，哪落地一走，喙焦爱啉溪水。咱台湾吼，以早特别伫南台湾吼，四季拢是落啊，你敢知？所以咱台湾足侪地、足侪所在拢有这落果、落碗、落草。台湾是落啊上济的所在咧。不过现在咱看到落啊，敢若会当去垦丁，无到。去动落啊有一种特色，伊平常时是足安静，对无？伫树仔骹，伫溪水边，伫遐安静吊困咧啉水、食草啊。
但是为何鹿仔会直直走咧？一定是拄着对点。伊走啊，讲喙干爱啉溪水，诗人用鹿仔咧直直走，喙干爱啉溪水，咧显露出伊的心情，就亲像只鹿仔毋知屎要甲加，还是虎要甲加，已经紧张失过走，来显出伊对上帝的渴慕，伊要对上帝来啉着活水。但鹿仔对着天敌，但是咱人的人生也毋是安尼，常常会拄着对敌的。所以诗人的时代背景，有人甲研究两种看法，一种是讲伊的作者就是大鼻王，因为大鼻王伊遭受扫罗王的嫉妒、赶逐、追杀，伊毋若袂当讲，佮正常伫会幕中间来敬拜上帝。甚至随时有性命的危险，所以伊的心中感觉非常的不准，非常的不准。咱另外一个背景是感觉讲，这个诗人伊好像就是历史较后壁面啦，就是这个人亡国了后，伊受赶逐、受掠，去到外国的命运。伊艰苦的来源是伊遭受亡国、受放逐。伊的家庭、伊的事业、伊的亲人，拢拄着真大的挫败、艰难、甲苦难。伫即种生命危机的中间，伊咧甲家己的潜意识讲话，也就是咧检讨家己的信仰。伊咧问家己的心，也咧问上帝，咧找出路。然后伊勇敢向上帝争取，来诉求。毋望会当进一步克服家己信心的危机。伫咱生活甲生命中间，你我，咱是毋是有拄着生命危机咧？咱拄着的无一定是亲像诗人所拄的亡国、受放逐，但是咱生活中、生命中所拄着的困境、生命中的对敌，实在是真多啦。常常用无共款的面貌，咧对咱进行攻击。所以咱要安怎面对人生的挑战甲苦难，就是咱基督徒伫信仰顶面第一重要的部分。有一个希腊的神话，历史真久啊一个故事咧讲，有一个神叫做普罗米修斯。这个故事讲。伊是一个有疼心好的神因为伊体谅着人类，讲住伫这个世界真黑暗，阁真湿的环境，生活真歹过。所以后来呢，伊看见天顶有火种，所以就偷偷去甲天神迄个火种甲偷起来，来送互地面上的人类啦，互因有火通照光，有火通煮食，哇，就充满着温暖。但是无想到讲，伊即款的疼心，却引起天神的大生气，伊刑罚。伊的刑罚是甚物呢？非常的残酷的。伊互天神掠来绑伫伫欧洲有一个高加索山伫顶面受刑罚。伊的方式就是互绑条的。心肝拍开，迄个鹰鸟闻到迄个花味，就走来，甲伊捅伊的肝，甲伊的肝夹去食。问题毋是夹去，人就死安尼就解决的。讲伊的肝食去了后呢，无偌久，伊阁发出来。毋知咱遮医生会当甲咱证实听讲肝会阁大，毋知有影无？肝夹去了。又阁发出来。第二天发出来了后，鹰鸟毋放伊煞，阁走来甲通去食。讲安尼就是一再一再。伊虽然了活的，毋过伊的痛苦是继续的，因为肝一直，鹰鸟来甲伊讨去食。古代迄个人是要讲即款的神话故事呢，这毋是喊苦咧，伊是咧象征
这个语言咧描述人类本身不时存在着痛苦，这关过啊，后一关会过来；这个艰苦过，后一个艰苦会过来。人类的历史常常是面临着一款的情节，但是即位，你我来想，咱的人生的中间是毋是有苦难？因为生活中咱一直有痛苦、有欢喜伫咱的面前，所以咱若要逃避，毋是办法，闪袂行，闪袂开。社会真侪失志的人，社会真侪失败的人，毋是伊无能力，毋是伊无知识、无才能，有可能是因为伊要逃避这挑战、危险。所以要安怎来克服伊？这就交一咱生命甲信仰的挑战。但是即位，你我拢知影，咱台湾伫最近的日子中间，咱一直面对着伫政治上也无真稳定，无平顺，经济的表现、产业嘛无真好，咱的物价愈起愈悬，失业率嘛真深。青年人毕业了后，因烦恼的是找无头路，伊的薪资嘛是真低。咱逐个人一个早起目睭一个天开困醒，咱所面对的是生活中充满着压力甲紧张。特别是伫即礼拜，咱原来想讲会当渡过即个风台，对咱的伤害，心本来是讲放松无拍算，伫咱的开放假的应内，澎湖、马景的复兴航空伫迄个所在来失事，伫一瞬间48条性命就安尼失去。若是安尼，咱伫即礼拜内，国内外也接续发生2件更较大的飞机失事的灾难。马来西亚的航空甲非洲阿尔巴尼亚航空，几啊百人的飞机失事失去性命。根据统计，今年才过半年来听，咱伫世界因为飞机失事的已经超过700个人。咱嘛看见一个月来，以色列用飞机来轰炸伫地中海边即个加沙走廊、加沙走廊，是巴勒斯坦人伫遐徛去的所在。伊所轰炸的是最是平民的主体，所以也已经几啊百人失去性命。但是无论是内在，或者是对外来，咱的生命的对敌常常咧侵扰咱，咧攻击咱。是毋是？咱也会讲，我的心你啥事要做？这可能是外在的，毋过咱个人所面对。毋知你的生命中的对敌佫有啥物？咱有个人伫婚姻的中间遇到危机，有个人看见家己的子女伫成长的中间遇到难题，亲子中间的沟通有芥末。兼且咱有个人是拄着所讲的中年的危机，有个人伫要进入老年进程，有迄个更年期情绪上的困扰。有人是面临着失业，也是工作无顺遂的困境。青年人面对的是学业甲升学的压力，甚至有人是咧讲我要找新款的头路的困扰。大家拢是普遍的人会拄着的艰难。毋过，有时更较大的困境，可能是咱家己，其实是咱的亲人，伊拄着病痛、艰苦。甚至有诶，拄啊失去伊至亲的忧伤，种种遮个事，拢咧考验咱生命的智慧。咱毋知何去何从，亲像找无出路。咱的心境若无安定落来，咱若无仰望上帝，咱若要超出一条透动安心的路，有时咱就会啥物？咱台湾人讲怨天怨地啦。怨东怨西，
有人讲怨后车怨饭类，毋知捌听过无？自怨自艾，生命中找到平安。迄个怨恨并无解决代志，会增加你更较大的心烦意乱。若是咱生命中会拄着困境，事实台湾人佫面临着另外一种集体的惊吓甲乌暗。但是，毋知你会记得无？今仔日是咱台湾的农历7月初几？7月初1，就是鬼月开始。不过，咱台湾的教会吼，为着面对即款台湾人惊即个鬼吼，咧做普渡的即款祭祀呢，咱即摆甲推动叫做平安月啦，7月平安月。所以呢，咱基督徒啦，无受即个限制吼。平安月去佚佗，平安月结婚，平安月吼，去安尼做真侪的活动去订道吼，拢特别较俗。这是另外一种要破除迷信的一种的努力啦。不过，咱若是斟酌来甲想，台湾人是安怎会有即款集体的惊吓甲乌暗呢？这爱对咱的台湾的历史。小小搁去甲考察，有人讲台湾400年来的历史是一篇惊吓的历史，大概有即几项。第一项是咱的祖先对中国、对即个长山移民来台湾的时阵，因勇敢走过乌水沟，这是一个真惨淡的移民史。台湾的俗语有一句话讲：“历史三流一回头。”什么意思呢？当时长山过台湾的移民中间，若10个人吼，有6个人会因为种种原因来枉死，3个人留落来，1个人吼惊着啊，佫倒转去，所以叫做历史三流一回头。那即句俗语是咧描述着咱先民渡海移民的危险，要经过台湾海峡真难测的风暴、大涌、甲喘。但是话，虽然这历史已经真久，总是即款的惊吓，也还佫伫咱的祖先留落来的基因的内面。另外一个是当初时冒险来台湾找求生机的大部分啦吼，大部分拢是单身的，也是未婚查甫的，所以咱家叫做罗汉脚。这罗汉脚吼，因到台湾，咱讲历史嘛，中间一定有因啦。这人死伫他乡，无亲人，无子女来甲伊收埋，来甲伊祭拜。所以若假使有伊的同伴，用草树卷卷的，甲撞落去，无互伊伫野外风高野外伫遐互日晒，安尼是足万幸安尼。所以即款的惊吓，即款的伤害，一直伫咱台湾人的心中。第二项，台湾天灾真多，天气的灾害有风灾、有水灾、有传染病。伫早期台湾有一个探险家叫做邱永和啦，郁永和，伊写过一本册叫做《碧海纪游》，碧海纪游。伊写这篇的时，伊记载讲伊对长山来台湾，特别是要去北部吼来采迄个硫磺。伊伫册中间讲有人就甲考古，伊讲种人劝你讲去家人。去淡水，遐个路草非常的恶劣，水土非常的歹。讲人若到，若毋是病，病就死。迄个时代是即款台湾的困境，所以台湾人受到天灾、传染病的伤害非常的大。第三项，若是天然的伤害，台湾人为着生存，所以族群甲族群。这世甲迄世定定咧斗争冤家。台湾的民史拢有记载着，咱个将山病，
漳州甲泉州在相拼，有闽客斗，就是闽南人甲客家在斗，佫有异性的下斗，就是我这世甲你迄世嘛在斗，佫去甲咱当时的平埔族甲原住民当时甲伊合做青湾甲石湾两个，伫遐抬来抬去，搬来搬去。族群为着生存，不时发生集体的下斗，会当讲是死伤无数。这就是今仔日台湾城啊，遐流行伫几月伫普渡的历史原因啦。所以，伫昨暝，家人有一间老大公庙，伫几月特别出名。因为伊有迄个开鬼门甲关鬼门的仪式，这什么原因呢？当然有伊历史，听讲是伫清朝的咸丰年间啊，咸丰迄个年间，这个所在发生两个族姓的下斗，死伤非常的严重。所以呢，后来才会先民的子孙为着要纪念、要孝念，慢慢。才发展出一个中原普渡，在安抚遐个死者的亡灵、亡魂的仪式。台湾人若是移民家己拼，有时面对着统治者嘛在拼。台湾人的社会较早有流行一句话讲：3年一小反，5年一大反。因为清朝的时代统治者。对台湾并无真用心，而且有歧视甲残酷的统治，人民无法度通忍受啦。所以咱台湾有一句话讲：德哥斗什么？斗菜刀，起来反抗。统治者呢，伊佫足巧，伊利用什么？利用族群的矛盾，用这族来去灭迄族，用这个庙甲迄个庙来拼。所以吼，恁家己拼，统治者安心对边咱讲徛悬山看马相。这族群互相的战杀，所以也反抗这统治者，真侪死伤也比较发生。最后一项，咱嘛知影，台湾真久历史以来拢受外族来咧统治啦。百万年前有日本人统治咱，伫战后，咱台湾嘛发生，大家拢真知影228事件，后来佫有白色的恐怖。所以人民呢，对家己的生存常常是存在着惊吓、恐慌，无法度通停止。你想讲，咱即马少年囡仔已经无这种感觉，是无？吼，咱即马吼台湾的几月吼，少年人换咧创啥？换咧变高耍呢？换咧几月咧化妆游行呢？因为伊无感觉着即款的惊吓。总是咱台湾的历史是安尼啦。对着安尼。咱考察这个台湾史，查明台湾人的心灵受创伤的缘由。咱拢知影讲，台湾人伫农历7月，几月的习俗，嘛是有伊互人同情啦吼，甲理解的一面。但是用这种消极，伫遐普渡了，就感觉亲像暴露的心态，并袂当真正去着平安。所以咱今仔日所读的第2段经文，咧甲咱教示提醒咱。歌罗西书2章8节到第10节，伊咧讲要谨慎，免得互人用伊的直壳甲空无影的话来迷领，照人的意愿，照世间的小学，毋是照基督。第9节讲，因为上帝圣洁的丰盛，拢照备点伫伊，恁点伫伊也得到丰盛。伊是一切办正事掌权的日头。咧提醒咱为着惊吓，去处理遐个事，检查有历史的原因，总是爱倒转来看见迄个万行事，即个宇宙的掌权者是咱主耶稣基督，咱的上帝。你对遮咱得到真正的平安，真正的安稳。兄弟姊妹，最后我要讲，主用笑面在帮助咱。咱若搁详细来读第5节，这个经节，咱真值得咱去想啦吼。咱即马有现代台语译本，
这个氛围较明白，我来读一遍吼。伊讲，我的心啊，你是安怎不准？是安怎伫我的内面海产？咱这个经文的读着吼。就仰望上帝，我要称赞伊，因为伊是我的拯救者，我的上帝。请注意，是安怎诗人会讲我的心啊，你啥事不准？啥事伫我的内面着紧？啥事，你是安怎？即句话。好像是咧对家己质问啦，伊咧甲家己提出，你是安尼？你是安尼？开始咧甲家己提醒。所以，即句话用诗表达，事实是反面的话啦。因为伊表示讲，伊决心无搁再不准，毋通搁惊赢。你啥事就安尼，毋免啦，上帝互你靠啦，即个意思。伊决心甲不准着急的心来转向上帝，因为伊面对伊所面对的上帝是用慈祥甲怜悯的笑面。啊，伫逐种版本的圣经，咱来甲读吼，只干那和合本，即个华语的圣经独独有即句啦，翻译做因为伊用笑面帮助我，笑面哦。来帮助咱，我感觉对即句话印象真深，定咧甲想讲笑面到底是啥意思？这实在是一种足大的困难呢。上帝笑面，毋是一种幸灾乐祸啦。啊，看你吼，安尼互人欺负吼，啊，伫边仔咧偷笑的笑面，嘛毋是看咱无路用，咧甲咱藐视的冷笑，搁较毋是因为咱拄着困境。啊，伊嘛无能咧帮助咱，啊，伫边仔咧戆笑、咧苦笑，好像甲咱的困苦无关系、无相共，啊是无要负责任，甲咱杀甲离无辜的笑，拢毋是。上帝的笑面是有信心赢过苦难迄个笑，坚定的笑，是亲像父母共款，疼惜家己的子女。无忍心家己的子女受害，用真和谐、啊真安稳的笑容，来接纳迄个惊吓、艰苦的子女。伊要坚定子女的信心，伊是咧化解敌意的笑，除去人会妖异的笑。就亲像一个人足有自信，咱听起俗语即句话讲，谈笑用兵啊，谈笑用兵。啊，亲像倒顶的年柑，根本都无对伊来讲无困难。毋知你有即款的情景无？像咱的囡仔，当下咧学行，也是啊，搁咧无啥捌代志，咧耍的时阵，搁跋倒哭甲咱做阿公阿嬷的，也是做父母的，讲用笑面讲来啊来啦，免烦恼，免惊吼，咧甲笑，你拢是用笑面咧帮助你，互伊看到你讲啊，哇，父母伫头前用笑面咧看我免惊，我免烦恼。上帝用即款的笑面咧帮助咱，你有经历过？但是即话，咱心中不准着急的解药是啥物？毋是讲看家己内心讲，哎呀，你哪会解不准啊？讲我仰望上帝的笑面咧。所以这时阵，咱遭受着困难，咱心内无平安的时阵，常常亲像咱讲迄个鸵鸟甲头吼软入去沙土的中间。咱即句讲沙漠仔，六神无主，伊迷咧家己的心乌言乱语，伊家己的潜意识内底进行迄个无意义的叨念，自言自语，结果话愈讲愈烦，困难嘛愈来愈多，信心嘛愈来愈失去。迄就亲像咱伫一头骹，咱甲乌日目徛伫咧，挂咧，行进到伫室内袂记咧甲绑着啦。就感觉讲，哎呦，即间厝哪会遐暗？哪会甲电火拍开啊？实在是你挂乌日目镜，咧嫌人内底黑啊。有时咱的心中就是挂乌日目镜，看袂着光明，因为你家己咧对家己的心讲，我的心啊，你哪会遐有做？请会记咧，诗人因为有上帝笑面的鼓舞，伊下决心要行出生命的黑暗。甚至是对敌伫头前，伊有愿确信，伫
伫第80讲，总是邀我一时要施出伊的慈爱，免是以互我唱歌，来让守住我活命的上。但是话，咱基督徒所需要，咱人类，咱伫世间所需要，就是即款的人生的信仰。即种信仰是时时咧仰望找救主，毋望伊的笑面来帮助咱。所以，遐尼说话，假使你若有时无注意，迄对家己的心讲话时，你阁想着，我哪会对家己讲话？其实现代人遐尼紧张吼，即摆拢发展出一种爱安静落来即款的生活。所以有时咱伫工作无闲、足烦的时阵，有人爱去野外，还是去山顶，叫做僻静，遐静谧，听我你的心会讲什么话。有的人伫要暗暝的时阵，还是透早。去到公园边啊，去行路，去散步，拢无人叫吵。有时你会听见你的心在对你讲话。有人去外面度假，去休困，迄毋是迄开始吼，无路用嘞。有时是，互你的心搁定心调整，互你找你的心在对你讲什么话。有时来做无共款的生活方式咧学习，但是即话。上重要的是，你有灵修，你有祈祷，用这咧调整你的内心，调整你甲上帝的关系。当人若有即款常即款的调整的时阵，你才袂安尼讲，安尼亲像迄呼吸咧赢飞啦，毋知咧无用啥，到尾好真有重代志拢袂成就，因为你无听见你的内心咧对你讲什么话。我拄仔讲，伫我少年的时阵，即个。咱台湾的天文诗歌有发表一首《我的心》嘛，即条诗歌就是用诗篇42篇的歌词所唱。虽然伊的话语是北京话啦吼，毋过伊真简单的歌词甲旋律，真好唱，嘛真好了解。特别中间有一句话讲，伊用笑面帮助我，哇，一直唱一直唱。我感觉即句话互我真大的鼓励。伊用笑面在帮助我，伫我的记忆中真深刻。咱小等下。要请圣花队来唱这首，来做会，帮助你更较深刻了解。转去的时阵，你搁把42篇、甲43篇，好好搁读一遍。迄个副歌所唱，愿主通过这条诗歌，互咱学习，以用笑面帮助咱，有信心搭信仰的贵咱，通伫咱人生的中间克服伤害咱的生命对敌，会当真侪得胜的祈祷歌。咱三个来祈祷，亲爱的主，我的上帝，你阮伫人生的生命中，阮有时真侪拄着艰难挑战，有时是小小的失望，有时是真大的伤。总是主，伫阮拄着生命中的对敌的时，主你拢伫阮的身躯边，互阮亲像诗人同款，搁一遍调整阮家己。定心来仰望上帝，以主你常常用笑面在看阮，看阮伫遐咧无闲，伫遐咧度无，伫遐咧付出无路用的路途，但是当阮的面来仰望你的时，是看见上帝你用笑面在帮助阮。主啊，帮助阮会当拍着即款的信心。阮就要伫人生逐个关卡的时阵，常常是看见主你的笑面，毋是看着阮家己忧愁行无路艰难的面。愿平安的主享受即款的喜乐、信心互咱。感谢祈祷，靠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